2020年超越中国，2030年超越美国。当纳伦德拉·莫迪于2014年成功当选印度总理之后，10亿印度教徒全部陷入了一种不可名状的癫狂。他们在莫迪的召唤下，开始毫无根据地相信印度的天命已经到来，天降伟人莫迪将带领印度快速雄起，不超过20年，印度将会拳打中国，脚踩美国，雄霸南亚，并成为世界唯一的超级大国。虽然我们都知道这种癫狂只是印度人一厢情愿的意淫，然而狂热的情绪不仅在2014年将莫迪送上了印度总理的高位，还让他在2019年与2024年成功连任，并有望成为印度历史上在职时间最长的总理。为何莫迪能让印度人如痴如醉？如果你了解印度教以及莫迪的过往，就会明白，莫迪不仅是印度教徒眼中的那个天命人，同时还吃到了中国崛起的红利。在印度教的教义中，人的命运自出生那一刻就决定了，所有生物在出生的那一刻起都被赋予了各自不同的责任与使命，这个赋予的标志就是所谓的种姓。广义上来讲，印度教的种姓分为4大类，作为统治阶级的婆罗门与刹帝利，以及作为被统治者的吠舍与首陀罗。而在实际情况当中，4大种姓每种都被细分为了上百种不同的小种姓。此外，在4大种姓之外，还有第5等级达利特阶级，也就是所谓的贱民。我们的主角纳伦德拉·莫迪出生于1950年印度孟买邦瓦德纳加尔的一个低种姓家庭。莫迪的种姓在当初属于首陀罗种姓之列，而这种姓在邦内被赋予的职业则是茶水小贩。为了谋生，莫迪在年纪轻轻的时候就随父亲前往瓦德纳加尔火车站售卖奶茶。在日后，这段故事被莫迪本人反复引用，他自己也一直以出身低种姓的茶贩之子身份来拉近他与普通印度人之间的距离。但故事并没有这么简单，虽然不管是种姓还是茶摊小贩的身份都是真的，但在8岁那年，莫迪就遇到了第一次改变人生的机遇。在这一年，他加入了一个印度教徒组织——国民志愿服务团。国民志愿服务团是在印度独立前，印度教徒为同南亚穆斯林争取独立后的权利而产生的一个准军事组织。该组织最鲜明的特征就是高举印度教旗帜，发誓同南亚穆斯林斗争到底。在莫迪成为印度总理之前，国民志愿服务团最有名的事件就是其组织成员兰德西在1948年刺杀了印度国父甘地，而行刺理由是该组织不希望印度教徒与穆斯林能在甘地的撮合下实现和解。虽然刺杀甘地事件令国民志愿服务团恶名倍增，但因为独立后的印度中，印度教徒占据了人口中的绝大多数，因此国民志愿服务团的社会基础有增无减。在这种背景下，该组织在50年代时期大量发展年轻成员，其中之一便是莫迪。在进入国民志愿服务团之后，莫迪接受了一种不一样的教育。国民志愿服务团是一个准军事化组织，他在接收极为年轻的成员之后，便以将他们训练成能为社会认真工作的成员为目标，对所有的年轻人进行严苛的纪律化管理。这些目标听起来非常的积极，然而如果你看过这个组织是如何对年轻人进行训练，同时知道国民志愿服务团的简称是 RSS， 你就会发现该组织的本质是对纳粹党卫队的拙劣模仿。莫迪在这个组织中度过了童年与青年时代，并且因忍耐力与意志力出类拔萃，在60年代末成为 RSS 的宣传部门负责人。对于这样一个既具有群众基础又富有战斗力的组织，印度政府自然不能置若罔闻。1975年，印度第3任总理甘地家族成员印度前总理尼赫鲁的女儿英迪拉甘地宣布印度进入紧急状态，大量政治组织面临取缔， RSS 自然也成了当时印度政府的打击目标之一。为了躲避当局追捕，莫迪乔装打扮穿梭在多个城市当中，但他即使一度成为当局通缉的政治犯，也没有选择背弃组织。对 RSS 的忠诚让莫迪在该组织当中稳步青云。随着印度紧急状态的逐步解除， RSS 逐渐同代表印度教徒利益的右翼政党印度人民党合流， RSS 成员也纷纷获得人民党党员身份，可以堂而皇之地参与印度的政党政治。对于莫迪而言，从地下转入地上的时刻已经到来了。1985年，莫迪加入印度人民党，2年之后，莫迪就帮助人民党赢下了在古吉拉特邦艾哈迈达巴德市的选举。出色的组织能力与过人的口才，让莫迪很快就获得了印度人民党的认可。1998年，莫迪升任党秘书长。同年印度大选后，人民党创始人瓦杰帕伊出任印度总理，莫迪则被留在古吉拉特邦，帮助人民党镇守这个基本盘。在家乡古吉拉特邦，莫迪做了一件大事儿。
这件大事最终让这名出身低种姓的小伙子成为了印度教徒眼中的英雄。2002年2月27号，一列火车抵达古吉拉特邦哥德拉镇，趁着火车停歇的时机，许多乘客从列车上走下来，向车站小贩购买一些用于继续旅行的物品。或许是因为价格谈不拢，乘客与小贩之间爆发了争执，很快争执变成了冲突。而在冲突当中，这列火车的某列车厢突然起火，数十名乘客在这场火灾中不幸丧生。这场失火在印度本应是一件不大不小的事故，然而问题就出在这些人不是普通的乘客。在列车着火的4号车厢，几乎所有乘客都是从印度教圣地阿约提亚返回家乡的朝圣者，因此当火灾发生之后，愤怒的印度教徒不认为这是一场意外，而是教外人士对印度教徒的一场蓄意袭击。可是在印度，教外人士还能是谁啊？只能是杂居在印度教徒当中的穆斯林了。很快，古吉拉特邦内的印度教徒开始聚集起来，他们认为这件事同穆斯林脱不开关系，要穆斯林群体给一个说法。而时任古吉拉特邦首席部长的莫迪在得知这件事后，不仅没有出面安抚印度教徒，反而对当地媒体煽动对穆斯林的仇恨，一事大加纵容。短短2天，对穆斯林的怀疑就演变成了印度教徒对穆斯林的暴力袭击，数百座清真寺被摧毁，多达15万穆斯林无家可归。莫迪领导的古吉拉特邦不仅没有及时阻止暴力的蔓延，反而反对在古吉拉特邦开办服务于穆斯林的救济营。在这场印度世纪初最严重的暴力事件当中，莫迪成功的在印度教徒面前扮演了保护者，因此印度政府虽然对莫迪的偏袒与不作为颇有微词，但在古吉拉特邦印度教徒的支持下，莫迪依然稳坐该邦首席部长的职位。同时，右翼底色的印度人民党对于莫迪的做法也十分赞同，莫迪在党内的地位也日渐稳固。2013年9月，新一届印度大选即将到来，此时的莫迪已经在古吉拉特邦连续主政12年，在他的带领下，古吉拉特邦成为了全印度经济发展最为迅速的地区，莫迪也成为了所有印度教徒脑海中的保护者。此时的莫迪距离印度总理只有1步之遥，但位于德里的印度人民党大佬们依然不是很愿意将这位低种姓政客送进内阁。然而，当他们在2014印度大选的对手出现之后，莫迪最终成为了他们的不二选择。自印度独立以来，国大党一直都是印度的主要执政党。然而，该党派自尼赫鲁起，尼赫鲁甘地家族的成员曾长期垄断总理一职。2004年，因党主席索尼娅·甘地出生于意大利，国大党在迫不得已之下，只能推举党元老辛格出任总理一职。而随着尼赫鲁甘地家族下一代成员的成长，2014年印度大选前夕，辛格宣布不再竞选，而由索尼娅·甘地的儿子拉霍尔·甘地代表国大党。此消息一出，印度举国哗然。在过去的30年，印度人眼睁睁地看着中国平地起高楼，从与印度不相上下的穷国变成远超印度的世界第2经济大国。面对失去的30年，印度人始终认为是国大党，特别是尼赫鲁甘地家族，应对此负有全部责任。如果不是因为甘地家族留恋权力，还在印度教徒与穆斯林之间寻求平衡，白白浪费了很多印度的发展机会，那么印度断然不可被中国反超。因此，印度人在2014年大选之前纷纷准备抛弃国大党，这让位居第2大党的人民党看到机会。此时，只要能找到一个不是政治世家出身、捍卫印度教徒利益且会搞经济的代表人，那么大选岂不是手到擒来？人民党开始在党内物色人选，而莫迪这个完美人选被他们一眼相中。2014年5月12号，印度大选结束，人民党获得了意料当中的大胜，拿到了543个议席中的282个。而其所属的政治联盟总计拿下了336个席位，彻底控制了印度政府。在莫迪走上总理位置的那一天，印度举国沸腾。印度人相信，这位打破了尼赫鲁甘地家族的茶水小贩会带领印度重振雄风，让印度可以模仿乃至超越中国的经济奇迹。然而，印度人的狂热妄想最终因何落幕？我们下期再见。